大家午安。我們現在在很熟悉的地方，這是桃園國際機場。那今天我們這一集要給大家拍的這個飛行記錄呢，我覺得算是一個 GGL 畢業旅行裡面很重要的一集。那之前跟大家說過，我希望做一個 GGL 的畢業旅行，就是我作為這英航的 GoGaList 的3年的時間。那當時為了衝這個會籍，那就要修行。那修行的話，在舊制的英航的這個系統裡面呢，就是2000 miles 就是一個甜蜜點，因為它只要超過2000的話，就會當做長程線。那這個設計的話，當然是因為以倫敦為 base 的話，只要大於2000就是跨洲航線，就一定要去美國了。那所以對我們亞洲人而言，就會有逆區啦，因為大家知道亞洲非常大嘛。我們上次在給大家講過，香港雅加達就是一條航線，那另外就是我們今天這一條了，馬航的台北吉隆坡。因為台北吉隆坡是剛剛好過2000哦，是那種2000幾那種超級甜蜜點哦。那所以同樣的道理，現在也蠻多人在修行 Flying Blue 的。那 Flying Blue 的話，一樣是用2000這個級距，所以像華航的台北新加坡啊、台北吉隆坡啊，都是非常甜蜜的甜蜜點，就會是刚刚好過，然後算長程線。所以很賺。那馬來西亞航空當然也是寰宇一家的成員。那在亞洲裡面，除了國泰日航以外，就是馬航了。對，那所以我想今天我們就用這一集來記錄馬航的飛行旅程。那給大家看一下馬航的特色、馬航的機艙設備、馬航的餐食。那搭乘台北吉隆坡，哇，這也是我搭了好多次的航線 MH367、366這條航線。那所以我們現在在 A4 登機門，我們準備前往登機。那我們開啟我們今天的旅行嘍。台北吉隆坡。那至於我去吉隆坡要做什麼呢？嘿嘿嘿，大家在其他集數應該就會看到了。這次也是有個特別任務，所以要去一趟吉隆坡。好，今天是2025年的8月31。那我們 Let's go， 準備出發。好了，我們的飛機已經到嘍。今天桃園的天氣是還可以的。那我們的馬航今天是330-300，算是長程線基本的機種。那等一下上飛機再跟大家說有趣的座位配置。我們在等待登機之前呢，我們也順便跟大家說一下，這個搭乘馬航啊，你必須要做幾件事情。其他航線的話我不敢說，但至少這一條就是飛往台北的這個 MH366、367啊，這一條航線。準點率是非常有問題的。我們可以看 Flyte 上面的記錄，這條延誤率高達65%，也就是你只有1/3會達到準點。所以像有 Flyte 這樣的軟體就很方便，就是你可以看到它到底從吉隆坡起飛了沒有。對，那而且上面記錄我光2024年就去年我光這一條我就搭了5次。來回就是10趟的這個馬航的台北吉隆坡，就是5趟來回啊。當然還加上其他的休行航線，所以你看，光是2024年的話，馬航的每一趟我都是飛4腿嘛，那就是英航舊制的360分。那你看光馬航的話就貢獻多少了？我飛了5趟哦，360乘以5就多少？1800了。所以我要 maintain GGL 3500分，你看。一半是馬航的嘛，對不對？所以其實我今天拍這一集就是想跟大家介紹，因為算是給我自己做一個記錄啦。因為就是在過去的從疫情過後，國境重新開放，我衝 GGL 的路上，包含第1年衝5000分，後面2年各maintain3500分。那總共在英航拿了這個12000-3000分裡面，我覺得起碼1/3是馬航的。是馬航貢獻的，那另外超過1/3可能是國泰，那再剩下1/3，可能不到1/3才是英航啊、AA 啊、日航國內線啊這些所組成的，也就是馬航一定是在有1/3的貢獻吶，對，因為畢竟這個台北吉隆坡這個航線可以拿到140分，真的是非常的優惠啦，真的是非常的優惠，對。那不過這班的準點率真的是很有問題，我曾經搭過。就是延誤2-3個鐘頭我都有遇過，就真的是蠻扯。像上次我給大家拍那個吉隆坡的頭等貴賓室那一集，那天可以拍得這麼從容，也是因為那一天馬航回台就是也是延誤2個多小時，將近3個小時，反正延誤非常久。所以大家如果搭馬航的話，像我現在登機前你一定要做這件事哦。你下午3點10分從台北出發的這個班機，早上你一定要留意就是從馬來西亞起飛了沒有。對，如果他從馬來西亞就起飛就已經延誤，那台北機場你就不用這麼早來，因為它是同機往返。所以如果他啟程就已經延誤個半個鐘頭、1個鐘頭，那
你不用太早來機場，因為一定也是延誤。那今天的話，早上我檢查，早上他出發的時候大概只有延誤20分鐘，那現在我想也是20分鐘起跳了。對，所以这跟大家先分享，就是搭馬航的登機前的、搭飛機前你一定要做的事情，因為這個馬航的準點率實在是不行。好了，我們現在已經登機了，我們來看一下我們今天的座位吧。那剛剛有跟各位特別提到，這個拉馬航的話，座位一定要慎選。他們發現我今天這個座位非常非常的大呢，左右兩邊都有這個靠的位置。像右邊這個位置，它除了有個放手機的地方之外，那下面這邊還有一些 mode 可以調整。等一下也是可以全平躺下來是沒有問題的。然後這邊還有個按摩，雖然這按摩是蠻弱的，每次我按都覺得沒什麼感覺。這邊還有另外一個門可以打開，所以說這裡面還有一個收納空間，這邊還有一面鏡子。好，我們坐下來給大家看一下。我的 Will Jump Dream 已經來了。台北回去的話就沒有 Guava Juice。那如果從吉隆坡出發的話，會有那個他們招牌的 Guava Juice， 那個很好喝。對，那我今天是蘋果汁。先說兩個小事情，第一個就是，馬航的話，剛剛在登機的時候有點小混亂，那這是固定的。他們不像國泰的話，就是會把藍寶石跟綠寶石台北的時候會把登機切成2條，所以綠寶石的會先上。那他們的話是藍綠寶石一起，所以他一次會叫 boarding group 1 and 2一起上飛機。對，所以這個是稍微比較扣分的地方，因為就是有點混亂，所以剛剛今天商務艙人也是蠻多的。再來就是要跟大家好好講一下這個馬航的這個飛機的這個配置了，這就是很有趣的部分。馬航的機隊其實相對算起來是蠻單純的，它的載體客機的話都是以波音738為主，全部都738，只738舊版跟738 MAX 而已。那長程線機種的話，全部都是空巴的。那有330，有350。那其中330的話有3款，它330-200、330-300，还有最新定的330-900 Neo。那最新的330-900 Neo 聽起來是蠻不錯的，不過我還沒有機會搭到。330-900 Neo 目前是他們都比較用在投放在就是紐澳航線了，所以如果有去紐澳航線，或許可以考慮馬航體驗一下330 Neo。那350-900他們也有進，那而且他們350-900還有一個就算是有點像是星宇头等的假頭等，叫商務艙套房，就商務艙第一排啦，他們叫 Business Class Suite。那個的話投放在倫敦比較多。所以他們就是有330-200、330-300、330-900 Neo 跟359，對，他們有這4款長程線的機隊。那359當然是比較新的，台數不多。330-900之後應該會進不少。那所以我們在台北的話，目前最常搭到的還是330-200跟300。那200就真的是比較舊的配置。那我覺得300的還稍微好一點。不過它300的座位就是很有趣哈。它的座位並不是每一排固定，它有一些排是4位，有一些排是5位，就是它是121。有些是122，所以你聽出來了嗎？就是122一排5個，當然就比較擠嘛。然後左邊那個1呢，都固定就是1個人的位置。那邊的話空間不是很大，但右邊這一側 K 側這邊的位置的話，其實你是2個位置。因為像我現在這個位置，對不對？那在我後方就2個位置哦，就是我現在這個空間後方是2個人要坐。所以你如果選到121的1在右邊哦，像我現在是1K， 那2就不行，3K 就可以。這樣大家有聽懂嗎？所以330-300，如果你搭馬航的話，你事先選座位非常的重要。我給大家看一下腳步空間，你們就懂了。你看這腳步空間是不是霹靂無敵超級大？然後你看這個左右的空間都非常的大。然後這邊你看有一個很大很大的置物區域在這邊，就是因為這本來是2個人的位置，對啊，你看我右邊這個小桌板。這個以商務艙來說是非常非常大的一個桌板呢。對，那一般來講，我們商務艙的話，你如果右側有桌板，左側就不會有桌板了嘛。可是你看它沒有，我左側還有一個桌板，就這個是真的是2個人的位置，所以你要選那個右邊 K 側只有1個人的就對了。所以你搭馬航的話，330-300一定要記得，一定要預選座位，選好的座位帶你上天堂。我們今天這台機齡是11年，對，馬航的330-300我稍微有點年紀了啦，不過至少做成這個可以平躺設計，還是比小花好一點。因為馬航的長程線其實也不少，所以這個330-300之前都會固定是飛紐澳的，所以它的這個都是可以平躺設計是沒有問題的。
好啦，那我們現在已經起飛了。那我把剛剛的那個機隊部分再把它說得更完整一點。其實馬航的歷史是蠻值得說的。其實馬航在以前也是有輝煌年代的哦。那後來當然是因為那次墜機的事件之後，連續2次的事件造成大家的恐慌，所以馬航的整個 reputation 才比較下來。否則以前在古老年代，其實馬航跟新航是同一水平的哦，甚至有人是說新航是從馬航分出來的，跟這個歷史有關了。就像我們華航當年也是有很輝煌的歷史，也是一樣。那馬航在那個時候，其實也有380哦，大家想不到吧？馬航曾經是有380的。那我那時候也蠻，算是幸運吧，我有搭到馬航的380，所以可以跟大家稍微用口頭說一下當年的狀態。那馬航在那2次事件之後，當然就只能便宜治百病嘛，所以就是用便宜的機票促銷。所以那個時候我在疫情前的時候，其實我搭過好幾次馬航，那時候都是為了修行。那也真的是因為很便宜啦。比如說我買過一張票是首爾出發到墨爾本，來回才商務艙台幣36000，是不是很瘋狂？就是36000塊首爾來回的商務艙。那我也買過台北或香港出發到倫敦的商務艙來回，台幣5萬多塊而已，是不是不可思議的低價？對。那我那一次去倫敦的时候，我覺得我搭到馬航的380，那馬航把380退掉，其實也非常的合理，因為一方面那個時候因為疫情嘛，二方面馬航買了380之後，380對他而言唯一能飛的航線只有一條，就是倫敦。即便他倫敦是1天2班，那380的使用率也實在是太低了，對。那而且我認真覺得馬來西亞航空就是不適合營運380，理由是大家知道馬來西亞就是一個比較悠哉的一個國度，就是一個比較緩慢悠閒的地方，就是沒有效率，就是很慢。所以380這種這麼龐大的機型對他們而言，登機真的是個大問題哦。那次我搭馬航380去倫敦的時候，不管是去還是回，真的不誇張，那個登機哦，要登2個小時。我搭上層商務艙，我上去之後，其實我累到都睡着了，起來我怎麼還在地面上？不是因為機場延誤哦，是登機就登2個小時。所以馬航認真不適合使用380。那後來380退掉之後就用350。那因為380是有頭等嘛，所以剛剛講350是有做頭等，但後來350也沒有做頭等了啦。那350目前是10台，對，然後350的話有頭等的還是跟這個330一樣，是121、122這樣子的配置商務艙。那沒有頭等的話就是標準121了啦，就是像類似反魚骨。330-900的話全部都是121。它是正向的，不過就是121，有點像長榮787-10那樣子的配置的一個狀態，就標準121。所以這個121、122這個目前就只有330上面。那330目前它還有330-300，目前還有10幾台。330-200就真的比較少了啦。330-200的話，就是商務艙就更少了。那但是其實這個121、122這個配置，如果你選到哈，我剛剛大概確認1K、4K、6K。這3個位置，如果你可以選到的話，那其實是加倍舒服，因為你等於是一個人用了2個位置。那講完這個機隊部分，我們就來看它的航點吧。那馬來西亞航空在這裡年的話，其實算是有認真的在擴展航點。它東亞的航點確實是不多，它就是最遠就是東京。東京的話是它的大點吶，吉隆坡過去1周好像是10班還是12班吧，然後再到大阪，然後首爾。然後北京、上海，北京飛是大興，然後上海，然後廣州、廈門，然後台北，然後香港的話班次有多一些，但是也沒有太多。然後再來像，其實它反而東南亞航點飛的不多，比如說你看像菲律賓的話，它只有飛馬尼拉，它連宿務都沒有。我們台籍還有飛宿務跟克拉科，它連宿務都沒有，所以它東南亞航點其實不多。越南的話，河內、胡志明之外，其實岘港是今年或去年年底才新增的航點，本來一直都沒有飛岘港。泰國的話，曼谷、清邁也是最近才新增的，所以其他東南亞航點認真不多。對，曼谷、清邁、普吉島，它再就是緬甸的仰光。那當然，在馬來西亞跟印尼的話，它印尼航點就多，就是真的就蠻多了。我們用圖片呈現好了，就是巴厘島啊、日惹啊，什麼都有，就當然就多。那國內航線當然是很多。
那這幾年的話，馬來西亞航空其實它大力推展的是這個印度次大陸的航空。它現在在印度哦，它有10個航點哦，那非常厲害。就除了德里啊、孟买之外，它印度是有10個航點。那外加南亞，它還有可倫坡、馬爾地夫也是去年新開的，然後加爾各答跟達卡。南亞次大陸上是有14個航點，這是它這幾年發展很快。那我想它走的是跟新航不一樣的策略啦。就新航的話，可能就是在大點上面班次比較多。那馬來西亞航空就運用它的機隊優勢。那因為大家知道新航是沒有載體機的嘛，那馬來西亞航空它有載體機，所以它用這個載體機去攻這個印度的這個2線的這個城市。對，印度這個2線城市，所以馬航等於是用它這個載體機的優勢，它去大量擴展這個印度次大陸，當然都是為了轉機客。那最主要轉機點，我想就是紐澳。那紐澳是馬來西亞很重要的點，它有雪梨、墨爾本、阿德萊德、博斯跟奧克蘭。旺季的時候，雪梨跟墨爾本一天都會飛到3班哦，那這其實是蠻驚人的。所以這個馬來西亞跟紐澳的這個連接也是蠻深的。土耳其航空的雪梨的話，它是第5航權，也是中停吉隆坡。所以這個吉隆坡到這個紐澳市場也是蠻大的。在中東的話，就3個點：多哈、傑達跟麥地那。那傑達跟麥地那都是宗教的一個航點。那多哈的話，當然是它現在跟卡達航空有密切的合作，所以等於是有點類似卡達跟日航的關係。因為卡達現在其實就是機隊不夠用，卡達想飛的點真的太多了，所以卡達積極的利用 One World 夥伴幫忙輸運。所以像東京羽田到多哈，那卡達就請日航飛。那現在吉隆坡到多哈也是一樣，卡達自己飛機不夠，就請馬航幫他載客人，然後 co-share。卡達官網上面都可以買到這個馬航的航班是沒有問題。那歐洲航點的話，就是倫敦跟巴黎，巴黎也是今年才復飛的，所以大家這樣聽起來就知道，就其實馬航的話，疫情過後一直到去年開始才復甦角度有比較快，就是像巴黎是復飛啊，然後像馬爾地夫啊，然後像我確定馬爾地夫、清邁跟岘港，還有印度的好幾個點都是這2年才新開的，本來沒有這些點。那这張既然是畢業旅行的話，我就還是要講一下，就是關於這個休行的部分。那馬來西亞航空當然已經講，我剛才講說它就是便宜治百病嘛。可是台北出發有個問題，就是它的時間帶的關係，因為1天1班，轉機其實不是很順。你要當天就到目的地，然後不要隔夜轉。其實台北出發，你能到的地方其實不多。你如果不想要隔夜轉，東南亞航點便宜的航點能到的只有新加坡跟雅加達。馬來西亞境內不算，因為馬來西亞境內的航班它促銷是沒有的。那每一次馬航的促銷最便宜的永遠是3個點，就是新加坡、曼谷、雅加達。新加坡最低有看過15000、16000來回商務艙。曼谷可能多1-2千，雅加達也是最便宜的時候，那常規可能都2萬上下，都算是非常的便宜這樣子。不過新加坡跟雅加達是都可以當日銜接，曼谷不行。曼谷去程的話，晚上可以飛到曼谷，但回程就一定要過夜轉，所以其實是有一點的麻煩。當日能夠轉機的航點並不是很多，因為台北飛過去已經晚上8點多嘛。不過如果你要搭馬航銜接紐澳航班的話，倒就很順。對，因為它紐澳航班就是晚上出發嘛，所以你8點多9點到馬來西亞之後，搭晚上的航班前往長程線的紐澳或是倫敦的話，那個轉機是很順的，而且回程到馬來西亞是清晨接9點鐘的班機回台北，所以它台北這個班次的這個設計比較是為了銜接它的長程線。短程的話要往東南亞航班的話就不是這麼順，幾乎都要隔夜轉啦。好啦，所以以上就是跟大家報告一下我以前的休行航線，因為這一集就是 GGL 畢業旅行嘛，所以我們要把我們曾經休行航線跟大家報告一下，順便回憶一下那個休行的時光。那我們現在等餐點上來嘍。現在餐前的小點拿上來嘍，這是馬航招牌的花生，不管你搭什麼航班都會給。這個花生就是無限量提供。然後我點了一杯香檳，用很小的瓶子裝着，跟一杯水。這馬航的花生呢也是很有趣，就是他們任何航班都會有這個花生，其實不錯吃啦。這個花生不錯吃，那配口香檳吧，還可以的，比馬航來說還可以。這花生哦，至少有給總比沒有給好啊。
我覺得是不難吃啦，當個下酒菜開個胃還行。然後等下一道菜上來。那關於這個熒幕的話，330這個畢竟還是稍微舊一點，這個畫質的話就真的是稍微弱一些。不過觸控的話還勉強算可以，對，然後它也是有一些電影可以看，不過它就只有英文跟就是馬來西亞文，對，它的 language 的話就只有2種而已，它也沒有其他的語言可以選。那我們來回到主頁，然後它也是有一些電影啦，大概像這樣。哎，也就只有這樣，沒了哦，就這樣。哦，下面還有一些，嚇死我！我以為只有那5、6部電影而已。還算觸控的還可以啦，這算至少比銀行的好，是不卡頓的。對，然後娛樂系統的話，其他部分電視啊、音樂也是有，所以它也是沒有遊戲可以玩的。对，然後這邊就是它的一些剛剛講它的一些目的地啊，像這樣。我剛剛講清邁，然後達năng，這都是新開的航點。然後最新的330那個900的話，其實就是比較令人期待，因為330 900就是全部是有門的商務艙。反正現在新款的商務艙標配就是要有門啊，所以馬航新的330 900都是要有門的。对，然後飛行路線的話，馬航其實每次都蠻有趣，它都會從東邊這樣飛下去，所以我們現在是雖然剛經過屏東，然後往南邊飛了這樣。330 900的話，就都是有門 private suite， 對，然後而且馬航總共增加到訂單到40架。那其實它原本的330 300只有15台，200有4台，然後359好像是7台，所以你看加起來其實都不到40台，所以他其實有想要，就是最後是寬體機，就是一種機隊，就是330 900 only one， 然後40台，增加它的機隊數量，所以這也蠻有趣的。第一次看到有航空公司，他是要拿330 900替換掉359，這麼多航空公司359愛得要死，馬航說要用339把359換掉，反正馬航就是一個很妙的航空公司。我再舉一個例好了哈，就是大家都想要進東京羽田機場，誰不想？你今天如果跟國泰說羽田可以多飛，他馬上飛好飛滿，中國籍、韓國籍、台籍能飛羽田。你今天跟星宇說能飛羽田，我跟你講，他把339翅膀折斷，他也想飛，誰不想飛羽田？馬航本來有羽田，本來成田7班，然後一部分在羽田。馬航現在所有的航班都在成田，然後羽田被誰拿去？就被 AirAsia 拿去，所以馬航就是一個很妙的航空公司，就所以它现在是東京只有成田沒有羽田，但它其實本來是有羽田的，對，所以供大家參考咯，就是很奇妙的公司。不過馬航那個330 900，我會想要嘗試，反正它最後40台339，到時候亞洲線都會換掉。我想之後只是時間問題，台北一定也會用到的。到時候我們再來吹看咯，因為畢竟我現在長程線能搭國泰的還是會搭國泰啦。當上鑽卡之後，搭國泰的體驗還是好太多了。好，繼續吃花生喝酒。大家看到了嗎？這個飛機的路線的話，是從東邊穿過中央山脈，然後從花蓮、台東一路往南。馬航常用這個路徑，我也不知道為什麼，蠻有趣的路徑。我們的重頭戲來了，這不是主餐，但這是重頭戲，重中之重。我今天幫大家拍攝馬航這一集啊，最重要就是這個環節了，沙爹。馬來西亞航空這個沙爹是我吃過飛機上面沙爹最好吃的，比新航還要好吃。它這個肉很嫩，上面醬這個比主餐還好吃。馬航的主餐不怎麼樣，這個沙爹好吃到爆炸，而且會有雞肉跟羊肉。我們先來試一口雞肉。就是這個味道，那沙爹就是這麼的好吃。我有的時候會跟他講說，就是厚臉皮跟他講說，我有剩的都給我好了，然後我主餐不要吃，因為沙爹真的太好吃。再來羊肉，我個人推薦的話，羊肉比雞肉還好吃。有的時候雞肉還稍微會硬一點，羊肉 always 非常的軟嫩，配上那個醬汁，那羊也不會很腥，整個就是好吃到爆炸。然後再來花生醬一定要沾好沾滿，這個花生醬真的是靈魂呢。配上這個菜，
搭馬航最期待的就是這個沙爹環節了哦，也那個蔬菜也很好吃，配上這個羊肉。好了，我要現在好好享用，這太好吃了。午餐上來了，果然看起來就是没有沙爹那麼好吃啊。就是跟大家分享馬航的這個餐食的部分呢、啊，其實馬航的這個主餐通常我覺得都蠻普通的，那尤其這一條線跟大家講，我去年就搭了5次嘛。那菜單其實萬元都沒有變，就是3個選擇，一個是港式點心，那點心不能說難吃，但就是普通。然後再來就有個魚，那個魚我個人不喜歡，因為我覺得那個魚的腥味太重。Barramundi 有點類似白肉魚的那個我不是很愛。再來就是會有個雞，那今天這是人參雞，所以我今天點的是人參雞，就是人參的味道是蠻濃的。之前好像沒有看到人參雞，對，因為這道好像是我沒吃過的。另外2道我印象太深刻，因為都吃過太多次了。那順便跟大家分享，就是上次我搭倫敦長城線的話，各位如果有機會搭馬航的長城線，沙爹油一定要吃，然後午餐一樣不怎麼好吃，但要大家記得，它中間會有的那個阿拉卡特的那個小食，有一個雞蛋麵 ，classic egg noodle， 那個超級好吃。湯的味道很鮮，然後麵，然後雞蛋跟魚丸，那個超好吃。你搭馬航長城線那一碗雞蛋麵，比主餐還要好吃，推薦大家一定要吃。因為我搭太多次了，後來有一次我直接跟他講說，我不要吃那個主餐了，你就幫我直接上雞蛋麵，他也可以，我覺得那真的好吃，那真的好吃。好，那我們今天就來試一下人參雞的味道吧。我覺得人參雞還可以。比港點的那個魚好吃，那或許人參雞是個新菜色，那這個是有進步的。沙拉我想就是台灣通俗的沙拉應該都長得差不多，搭配上它這個鹽醋醬，它這個檸檬醬的沙拉還可以。好啦，那這就是餐食的介紹，那我把餐用完再給大家看一下鋪床的樣子咯。廁所部分就標準330，基本廁所就中規中矩咯，沒有什麼不一樣。那備品部分我們來看一下，它有給什麼呢？哦，它是有給牙刷的，還有簡單的沐浴乳、護手乳，不是沐浴乳，還有這應該是噴臉的，對 ，spray， 然後還有這個吸收乳。牌子的話，上面好像沒有特別寫是什麼牌子。這是它的廁所部分嘍。好，那這個床放平之後，大概就會像這個樣子。那這是個完全平躺的床是沒有問題的，寬度也還 OK。那因為這第一排的位置的話，這是完全不會卡腳的。那你看這左右空間真的是很大，包含我現在站的地方，還有這邊整個區塊。這樣放平下來，大家是不是發現這個位置真的實在是霹靂無敵，超級大？那我現在躺進來，大概就會像這個樣子。它躺進來舒適度還算是不錯的啦。應該這麼說，剛剛跟大家解釋完馬航的整個機隊了，你就發現說，它基本上寬體機就是一種配置，所以所有的寬體機的話都是可以平躺的。這一點的話跟新航是一樣的，它就不像國泰或是華航，有所謂區域線的這種配置，所謂大板凳的配置，不能平躺的配置沒有，因為它的寬體機的機隊都是可以非常呈現。也就是說，它今天這寬體機的機隊，像我這台飛機，今天飛台北，它昨天就是飛首爾更遠，然後飛德里，也就是說，它這些機種都會拿來非常呈現，所以基本上商務艙都會做的是可以平躺的。所以這樣子的話，其實還蠻期待 ，maybe 2-3年過後，如果交機順利，真的拿330-900 neo來飛台北的話，或許是可以嘗試一下的，因為有門嘛，然後舒適度如果也不錯的話，其實是 OK 的。我最後就說說我自己對馬航的小感想好了。我覺得馬航的話就是便宜治百病啦，只是說國泰現在的累積會員制度之下，變成搭國泰還是積分是會比較快的。那但是你如果是以那種距離制哈，比如你現在如果想累積到像日航啊，或者其他如果是距離制的或像 Qantas 它是有集聚制的，maybe 馬航的票你還是可以考慮，因為馬航就真的是在很多航線上面，它的價格真的是很有競爭力。你說它要到很高級，當然一定是沒有，但是
基本商務艙這個平躺舒適是 OK 的啦。疫情過後有一段時間馬航生意還沒有 recover 的時候，會派738飛台北，那就真的是人間煉獄哦，那超可怕。那大板凳坐到吉隆坡4個多小時，真的會超想死的。330的話就一定沒有問題。那330的話200會比較不舒適，不過200只有4台，要遇到幾率也不大啦。那300幾率是最大的。那300的話，我覺得位置如果選對，如果是122的2，像我後面那樣2個人的話，其實真的是那就會有點擠，你跟隔壁就基本上是非常近，舒適度會大幅下降。所以再說一次，搭馬航330、300，你一定訂票的時候要優先選位。其實我本來這趟旅行要來拍吉隆坡的某個飯店啊，我本來是上禮拜就要來，可是上禮拜因為就是在訂飛機票的時候，我有先查過座位表，我發現這3個王座就1K、4K、6K 都被選走了，我就直接換1個禮拜。所以如果你買票前，我覺得可以查一下1K、4K、6K， 如果有的位置可以選的話，記得一定要馬上選。那回程的話，馬航那班366是早餐就真的是沒有沙爹，然後非常差強人意。就通常早餐我就會選擇直接睡回台北，我就不吃了。那晚餐的話，我會吃點沙爹，然後小東西這樣。哦，附帶一提，刚刚那個沙拉醬不知道為什麼酸酸的味道是不錯，可是太鹹了。那個蛋糕我吃一口，cheese蛋糕是還不錯。主餐我覺得算是還可以吃啦，对。不過無論如何，就是那個沙爹是最美味的，搭馬航千萬不要錯過沙爹，對。好啦，那就是這次就是馬航的台北吉隆坡，我的畢業旅行修行的記錄紀念，貢獻我良多，非常感謝馬航，在我在衝刺銀行GGL的路上給了我很大的協助，所以今天用這一集來特別記錄這一條對我來講非常有紀念價值的航線——台北吉隆坡 MH367、366的來回。好了，那現在我們才飛到越南附近而已吧，所以我們還可以好好的休息一下，再到吉隆坡嘍。還要附帶一提一件小事情，馬航的機上是有免費的無線網絡的，完全免費的，所有艙等、所有旅客都可以免費使用無線網絡，而且那個無線網絡速度算快哦，就是還蠻順暢的。你要看影片，好像其實不太成問題，是蠻不錯的。但是呢，不是每一台都有，我也不知道它那個邏輯在什麼地方。像我今天搭的這台就沒有無線網絡，那上次我搭的330、200基本上好像都有，300的我遇過好幾次是沒有無線網絡，737、800是一定沒有。对，那如果有的話，它的速度是算快的。如果有無線網絡的話，大家可以嘗試。所以關於無線網絡的話，跟大家補充到這邊。快要抵達吉隆坡嘍，美麗的夜景在眼前呈現。那這一條航線真的對我而言是回憶滿滿的航線。在疫情過後開始開放的那些日子以來，搭了好多次的馬航，中間也有歷經過各種很悲慘的。我有一次從吉隆坡回台北的時候，還因為馬航飛機降不下來，我還被轉降廈門。然後也有曾經在吉隆坡國際機場為了馬航的班機銜接跑了死去活來，這也不是1次2次。但無論如何，我都還是很感謝馬航提供了這麼便宜親人民的票價，讓我在GGL的修行當中可以用比較低的預算去達到這些目的。那這一集就是畢業旅行的很重要的一環。好啦，那就分享給大家，這是我的GGL畢業旅行嘍。那我們就下一集分享再見嘍。貝殼嘛，那配貝殼湯匙，吃魚子醬，非常的讓人覺得有儀式感。伏特加也是我第一次遇到，但是我1秒鐘想到俄羅斯，確實也非常搭配，而且它魚子醬給的那個分量很足，非常棒。意大利的魚子醬